20年前除尘靠双手，又脏又累，还浪费时间。10年前除尘靠老式吸尘器，功率小，噪音大，机械很麻烦，买不起也用不起。现在我们除尘只需要一个，它能打扫全车。不管你车里干不干净，我都强烈建议您把这个吸尘器带回去。每辆车都需要一个吸力这么强劲的吸尘器，120瓦大功率电机提供澎湃的动力，可以轻松吸干净各种犄角旮旯的灰尘碎屑，再也不用担心垃圾滋生细菌了。还能当吹风机使用，像窗台门缝键盘这些难清理的地方，用它来吹灰除尘是真的好用，还能给各种物品充气。美女，吸尘器要吗？多少钱？能吸尘的可以吗？多少钱？能吹灰的可以吗？多少钱？能充气的可以吗？到底多少钱？能抽真空的可以吗？多少钱？我们这儿明天就要到期了，这些都带不走了，有没有想要的？这边这些已经都打包好了，本来是要发往香港的，导致我这么大的仓库满满当当的全是货，捡个漏，我今天全部给你们想不到的价格清掉。去了趟日本才知道，日本人车里干净又整洁的秘密竟然是这个小东西——无线吸尘器。不要再傻傻的去 4S 店浪费钱了，而精致的日本人早就用上这种无线吸尘器，只需一走一吸，就能利用5000帕的超强吸力，无论是多细碎的垃圾灰尘都能吸干净。机身不到600克，非常轻便， USB 接口充电，没有电源线约束，想吸哪里就吸哪里。见过这么小的吸尘器吗？满大街都是。见过这么小的吸尘器，吸力还这么大的吗？这个就是无线吸尘器，无刷电机的。不管您需不需要，我都强烈建议您把这个吸尘器带回去。这款吸尘器吸吹一体无线便携，11000帕强劲吸力，可以轻松吸干净各种犄角旮旯的灰尘碎屑，再也不用担心垃圾滋生细菌了。还能当吹风机使用，像窗户缝键盘这些难清理的地方，只需用它吹一遍就干干净净，还能用来给各种物品打气。现在厂家直销。我家里买了吸尘器，我爸也不知道用，非得自己动手捡，这得捡到什么时候去？把这个吸尘器放上去一吸，不就干净了？有时候就是搞不懂爸妈的一些固执，让自己舒服一点不好吗？想要车里卫生做得好，一台好用的吸尘器必然少不了。我老婆就是用了这个无线吸尘器的，车子打扫完还不到10分钟。我也不想买啊，可是它真的便宜啊，产品很好，赠品也不错，一个就能满足一个家，真是后悔没有早点买。今天趁着厂家直销，我又多买了2个。买汽车吸尘器一定要买无线的，平时汽车店里给我们车用的都是大功率有线吸尘器，看起来吸得很干净，实际上在死角夹缝里藏着一堆垃圾，时间久了就会出现怪味异味，女同事闻到味道都不敢上你的车了呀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家的无线吸尘器，别看它这么小一只，但是吸力还是相当强劲啊，不信你听，吸灰尘、吸狗毛、吸零食碎屑，各种小型垃圾都能轻松搞定。